鲫鱼，我们来看一下牛屎鲫鱼的运势吧。牛屎鲫鱼看到吗？就是这一只，这两只。这就是牛屎鲫鱼，台湾原生种。然后有人说古塞鸡啊，然后有人说高底糖皮，就是这一只啊，台湾原生种。目前在固定在比较仅有的溪流才有，因为外来种嘛实在太猖獗了，所以呢把他们的就是他们的一些幼虫都给吃掉了，所以呢现在呢很少很少。那我们溪这边有一个湖呢可以抓到这些，那这个已经养了一年多了，他们的体色呢本来是没什么颜色，那现在就是变得蛮漂亮的这样。秋风高中与赛共生，我们也有做一些就是原生种的一些保护啊，可是呢这个环境啊说实在的比较就是没有办法跟大自然相比，所以他们目前呢虽然来这边一年多，但是还是没有生小 baby。 好，那各位旁边看到的是一些白金鹦鹉啊、蓝宝鹦鹉那些，那他们现在正在吃东西。啊，这就是各位看到河里面溪流里面越来越没有办法生存的高底糖皮，是不是很漂亮？那皮色、发型啊，就在我们在共生里面呢，非常占重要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。然后看一下，各位看一下，秋风高中鱼才共生。番茄已经转红了，番茄已经转红了。然后看一下，可能会有一些小鸟来袭吧。然后一些菜啊，长得还算可以啦，还算可以。然后葱也长得非常好。对，那我现在在补水，在补水中。这两天啊，我把那个种植床的水开太大，所以水都流光了。原则上这只床的水可以一点点就好，不用很大。好，秋风高中鱼在共生，暨台湾原生种鱼类保护社，记得按赞加订阅哦，有任何问题都可以发问。拜拜。